这个野兽鬼会带到另外一个天堂。哎，对，没错，会让你看到不一样的世界。对，好，我会好好加油了。那你加油！今天要去到哪里？我们今天要去湖里，哇，超高，公路最高点3000多。这个月已经骑多少了？这个月我不晓得，这个礼拜300。300耶！我才练，对，我才30而已，你看，哎呀300。好陡啊！为什么第一个坡就这么难？被一人骗啦！骑上来了，我需要手，跟科科说话。科科怎么没有来？现在人在印旅店，今天是2022年的6月19，不知道过到什么时候。来牵一下车，这。因为今天蛮早出发的，现在已经4点20分，刚刚吃了一点早餐，还是要吃。我看了好多那个记录，我昨天越看越紧张，因为呢看那个泽瑞的影片，他2022年骑，我看他骑他就是都抽筋，然后全身没力，上去就说一直说好累好累好累，反正我还是有点小紧张。然后这个是号码布，我是111国机啊。还有行李贴跟号码贴，但洛克哥说行李贴因为我们没有行李，所以就没差。那号码贴你就贴在这边，等下把它贴在帽子上面。这个呢是脚踏车的这样子，把它贴上去啊。这个之后还会跟大家分享，我今天先试试看。我有用一个 Topic 的手机壳，然后它就可以扣住。对，这边也装了水，我装了那个 fin 啊，全部装保抗力。OK， 那我就先安装。几点？还没5点。还没5点，我们今天超早的。我们今天要去到哪里？我们今天要去湖里，哇，超高，公路最高点3000多。我们上次虽然骑100多公里，但是这次不一样。一轮，嗨，丹尼，你来时间承诺了。一轮真的也很有负责任啊。对，我很负责任嘛。很负责任，靠谱。加油啊！我知道你从来没有骑过这么远。对，我也好好加油了。丹尼加油！加油，我们终点见，baby。你这个月已经骑多少了？这个月我不晓得，这个礼拜300。300耶！我才练，对，我才30而已，你看哎呀300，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！我才是，没有。好，那我们今天一起加油！好，5点见，5点见，耶 ，OK。好多人超多，不要不自量力，自己骑自己的速度。前面总共有3段，前面我们就是顺骑就好了。要听前辈的话。对，然后我自己带盐糖。昨天洛克哥已经有请专业的先上那个5里，我们把我们的包包还有御寒的外套先拿上去。那非常多人。演员超厉害的，演员没有手在骑呀，他是拿手在那拍自己，超屌，演员超强的。演员昨天跟他聊，他说他也没有骑几次车从美利达到现在，但是他几乎每天都跑步，他跑步比单车多很多啊，还蛮凉的今天。加油！现在还好吗？有点酸哦，有一点喘啊。他说要到大腿有点酸，怎么还没到？他好像说要到，不知道是15K 还是几 K 到那个人之关了。快到，快到了。然后从那边开始是认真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他说从那边开始抖了，现在就是暖身而已。对，还好柏油路都还蛮好骑的啦，哈。对，真的好骑，而且好像是新的。人子关到了，从这边要开始要走了。人子关1号明隧道。
第一个坡就这么难，好累哦，被一轮骗啊！啊，赶快加点速，那你要上坡。法甲湾，超陡，最陡的法甲湾，好陡啊！现在还好吧？现在还行，还在范围内，但是汗越流越多。非常的正常。流不独立了汗这个东西就是享受着痛苦，痛着痛着就到了，痛着痛着就笑了。对，不一样的是，我觉得平常都是坐车上来，都在这个路段都在睡觉了。对。但现在是有机会可以欣赏，也不错。用不一样的角度。对，但这个法甲湾的陡度，这个有几趴啊？刚刚那两个？刚刚应该有10吧？有，可是更陡的会在后面有一段。后面还有啊，12是不是？加油！加油！我要跟科科说话。科科怎么没有来？科科那时候骑完大铁山，他就已经拒绝我这件事。科科，我在呼叫你。他是约科科啦，叫他一起来热血啦。科科说好久没有 camping 了，下次 hiking and camping 好不好？我跟他讲说，那么我们选 sleeping 好不好？camping and sleeping， 现在大概23.4公里。上次去美丽达补给不太好了，处处都是补给，所以这次只有2站，一定要好好的停下来补给一下。哇，好漂亮啊！哦，这个我要停下来拍一下，好玩的，超美。目前呢，一路都蛮凉的，目标呢就是不要离一轮太远。哇，超美！我们到了第一个补给点啦。我们到补给站了吗？第一个补给点。啊，休息一下。我有发现你竟然水壶是用保特瓶要小心，那是因为现在我们骑的是很慢的，没有什么震动。那个保特瓶会震下来。你说它比较小。对，不能用保特瓶，一定要用水壶，所以你等下把它换掉。掉下来，除了你自己很危险，别人也很危险。对，好，那我把它换过来。好，休息够了，出发了。这是黑糖的店铺车的声音嘛？对啊。丹尼跟你换车，那我应该今天上不去吧？可以，你跟你老爸这么超，你都完全没有喘哎。你是微笑哎，陡度9%，现在时间2个小时39分，来到了最高小区，我们都来这边做补给。这边几 K 了呢？35K。我们现在已经骑了35公里了，这里是差不多还14甲11K 的地方，11K， 所以还有20。差不多。我们的终点好远啊，看不到。博望新村下坡，哇，这下坡爽哦！最后一个补给站，丹尼来啦！啊，我要速跑，谢谢你。我要在这里跟你 say goodbye。好，你要冲了是吗？我的左大腿前面有一点点小抽，刚刚赶快下来吃梅子。我建议休息往前走。加油！18K， 休息一下，不要休太久，不然会整个冷掉。加油！嗨，你好，好，加油！越来越高了，要快要上到人线就可以看到风景了。来了，骑上来了，一定要好好的享受。骑上感觉不一样喜欢，真的喜欢。从20K 过后真的是太陡了，太陡了。24K 休息一下，好累啊。元丰
2750，还有7.2K。哎，我觉得20K 过后都好辛苦哦，超慢，超慢，而且又刚好在最后这几段，我们一起过终点。好累啊，这边不行啊，这段太陡了啦，这个坡度太陡了，不会晒，不会晒。母汤，母汤。不容易呀，有没有发现？没这么容易呀。我一直觉得都好像都不容易。最后2公里。最后1公里超累，脚不是自己的脚。王姐，谢谢，哇，太感恩了，哇，谢谢，找地方先休息一下，好累。好，这边五岭的牌子拿掉了，现在这边拍照，恭喜，也恭喜你完赛平安完赛，啊，平安就好。宝贝圆圆，你们好厉害，终于，好累啊，累啊，来一次就好了，来一次就好了。我花了6个小时35分18秒，我有完赛就好了。很多的时间，最后10公里太陡了，跟前面差太多了。然后后面有很多地方，我其实都是用牵车的，不然我骑不上来。大腿现在已经是快要抽筋那一种的。然后走路我觉得也还好，速度也不会说到太慢，对，就能走就走。这次的奖牌啊，它这边写55K， 真的挺辛苦的。累度呢，比小健呢没有小健那么累，但是比那种程度已经快要到小健，真的是挺累的。然后还有发包包，不是包包面包啦，不是包包。可惜的是就是那个五岭的那个牌子掉了。已经拆掉了，所以就没办法。哦，好饿啊！我已经把我身上带了小叮当的那个哆啦 A 梦的那个蛋糕，然后我把它吃光了。然后酸梅我也吃掉了，只剩下几颗盐糖。等下就下车了。我们是没有骑下去，我们会坐车下去。然后所以上面会有一台车，那这台车呢，我们就把那个外套拿上来，还有那个洛哥哥他们的相机啊等等要换的东西都拿上来，所以蛮方便的。好了，这次也算是人生清单之一啊，来一次就好了，就一次就好了。好了，最后也要非常谢谢一轮带我上五岭，狗脚上五岭。那你真的很棒哎！也谢谢一轮可以在中间调教了我很多。没有啦，不要这样子讲，啊、我都冷笑微。没有、啊，你这真的很厉害。好，必须得颁你一个赞。因为其实当我发现你是28飞轮的时候，已经是赛前2天前的事情。对，就想说算了，我其实都不太懂，然后想说都不要跟你讲了，没想到就有人说溜嘴了，就有人跟你说了。对，好了，我现在下就知道了，我要换加大的。我就想说，哦，这个知道以后，那个心情一定是边骑边干，就是真的。为什么我的飞轮这么小个？对，我下次我要再去多买一个齿轮比。真的很厉害，我跟你讲，你现在如果骑28要牵车，你骑34应该不用。好，那你好歹你也早说一下嘛。没有，我太晚发现了。哦，好了，对，因为你比较少PO单车的嘛，对，你可以多PO一点。对，OK， 我现在应该可能先1个月先不骑车，我现在已经不想骑。没错，屁股痛、脚痛，屁股好痛哦，怎么骑就屁股都痛。对啊，好啦，也谢谢一轮慢慢带我骑单车的这个领域，然后也认识了很多人。也刷新了我的3观。这个衣服怎么会这么贵？比羊毛衣还贵。没错。它又不保暖，我想冷的要死，就比羊毛衣还贵。没错。好了，谢谢一轮，我们下个影片见。谢谢一轮，拜拜。我先录一下漏网镜头。已经在休息了。在休息。法国的吃泡面。